你可以看到，从2009年是什么？民国98年的，它从1.8亿美元，然后一直成长，一直成长，一直成长，成长到现在2.7亿。也许再过一年，它会在6、7年是成长1倍，它成长速度是很稳健，没有像有的公司说，哇，它成长，它半年、1年的成长1倍、2倍，2年以后再来看，2年以后再看，它可能都不见了，可能都是衰退了。很多出昙花一现的公司非常非常多。好，制度是什么？制度是优势，制度是赚钱。制度是让你能够越用越便宜，用到自己不用钱，用到自己还有钱赚。我昨天碰到一个，这个我跟一个朋友新朋友来讲，他在做某一家公司。那我讲说好，我现在告诉你，如果你现在有3条线，有一条线是400万业绩，这条线400万业绩从你很多，你只要排在我底下，不管是不是我介绍的，只要排在我底下。可能你底下那个是我介绍，我放在你底下，那你底下呢又是有2个，我放在你底下不管。好，3条线下去，一条线有400万的业绩，一条线有20万业绩，一条线有10万的业绩。请问你们公司可以领多少钱？我先跟他讲一个问题。好，假如这一条400万的营业额，这条20万的营业额，你这个把它关起来。我们用产品越用越便宜。你刚进来的时候，你买一个套组，从3个 person， 6个 person，3个 person，6个 person， 好，你进来买了100点，100点100 BV， 你可以退3%，100点大概多少啦？大概是1600到2000之间，看你买什么东西，你自己就回馈自己3%。400点，你就6%，400点再上去多少点？你都不知道，都忘记。400点再上多少点？你都不知道？问律师啊，我知道，我当然知道啊，问律师啊。你这什么东西啊？制度啦。100点3%，这个叫做普通会员，这个叫高级会员。接下来是9%，多少 DV？ 800。啊？3000吧。多少？3000是。多少？3000了，不是吗？3000不是。不是。1500。多少？李老师多少？2000呢？2000呢？记住了吗？好，接下来是多少？12%。8000。我是消费者，我没有介绍任何人，我自己一个人用，我底下都没有，你也没有人把我摆这个人，我最高我可以退你自己10%。我自己越买越便宜，你可以越买越便宜。如果你买套组，还有赠品，还有礼券，还不用入会费。还不用入会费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我们讲。这个人，好，我介绍一个人我没有人可以介绍怎么办？假如说我这些林先生，我都不认识人，我也不想去介绍人，那我只要自己用就好了嘛？怎么办？好，很简单。我第一次进来，我可能买个400分，可能是6000块到1万块之间，看你买什么东西。那我第2次还要再买的时候，我也不想去跟朋友，我不敢说，我也不想去说，反正我自己买就好。我每次就买400元的这个。好，第2次我就用谁的名字呢？用我家人的名字，我的小孩，我的爸爸，我的妈妈，我的兄弟姐妹开始买。
好，买，一直买累积到这边是15000分，累积到5000分，不管累积多久啊，也许1个月，也许10个月，也许10年，不管。好，这个人再买就退15%，这个人再买就退15%。好，等到我累积到这边的再买的时候，我底下有一个15000分，这个15000，这个人可能是你女儿，这个人生叫做经理，这个是经理。那我底下有一个经理，这个经理只有一个人，那我上面这个叫做什么？蓝宝经理，蓝宝经理，这个蓝宝经理多少呢？17%，17%，17%，那我用这个名字再买，我就可以退我自己17%，退我自己17%。好，那累积到这个地方，那好，我还要买。可是17%不够多啊，我觉得17%太少，我能不能更来越来越多？可以。好，我接下来用我另外一个小孩子父母亲的名字，继续嘛，用这个，这累积到这个地方也是累积到15000，啊，这个地方变成了又是经理，你上面这个就变成多少？19%。为什么是19%？这边有一个经理，这边有一条经理，2条经理线，这底下他们有没有买没有关系，你自己就可以退19%。我自己用这个名字在买。好，这个是一条经理15000，2条经理我就叫它红宝经理。好，那我也没有再找其他，我也不找朋友，那我再用我们家的另外一个人再挂在这里。我用我的，可是我的姐姐，他们反正就是又开始累积，这边累积到15000分。好，一条15000，2条15000分，3条15000，我这边就上翡翠经理，我这边就可以退到20%。那我都没介绍人了，都是我自己用，我自己买就好。对不对？可是好的东西，你慢慢的不只是。好，我用我小孩子或我妈妈的名字，我妈妈会不会去分享？会。我妈妈，我妈妈19年次，我妈妈19年，今年几岁？86岁。她每天早上出去到菜市场买菜，你爱怎么？阿嫂，你来过来买菜，哇，你皮肤哪这么水？你几岁？我86，好小，你有86岁，怎么看起来那么年轻？皮肤那么好？你拢吃啥？你都吃什么？我来点叶绿素，啥是叶绿素？叫紫花苜蓿叶绿素。紫花苜蓿是啥？你有手机无？你嘛无手机，叫你去打拍紫花苜蓿就知影。那其他就开始紫花苜蓿丢回去。你帮我看一下紫花苜蓿是什么？手机的紫花苜蓿。紫花苜蓿所有的资料，然后说，走好，这一共偌济？800块，800块，他就去卖800块，去剪头发。阿嫂，你早一罐迄是啥？青是，迄是农药哦，伊讲毋是，这是紫花苜蓿叶绿素。你真认真哦，你皮肤遮水的，86岁搁看着，才50-60岁尔。一罐偌济800。买较济我笑，我2罐卖你1500。1500，他就那你1500先给我不？剪头发钱给你，我回去拿2瓶。这样他也是可以开花的出来。这是我妈妈，这是我妈妈，对不对？那你的亲戚朋友是不是也可以这样子？好，那如果你要找到5个人，找到5个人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慢慢的，他买1瓶叶绿素也好。我不要入会啊！你们入会啊，我们入会是800块。那你要买多少随便你，但是如果你买一个套组，800块省掉，还有500块提货券，还有赠品，那你要不要？这个东西，不，我刚开始你是零卖个2瓶，卖3瓶给他喝看，喝了以后你就跟他讲这个东西是怎么样，你要1个礼拜把它喝了，你自己身体。喝完的感觉是什么？第2天你的大号很顺畅，然后假号也很多，有利尿的它的功，血液循环会好，精神很好。这个东西真的很好。
你便秘了，哎，奇怪，没有便秘，变得顺。可是大出来为什么会有绿色的？因为那个叶绿素你没有吸收，它排出来。我们身体不能吸收，最好通通把它排出来，不要留存在我们的肚子里面。不管它是什么东西，不管它是钻石、黄金还是什么，不吸收就可以。好，一个两个。你知道印尼外劳跑赢现在今年快要到8月底，9月份的第2个礼拜天，第2个礼拜天下午都很多的印尼外劳，通通在公司分享叶绿素，分享螺旋藻，讲康利宝，连我刚刚讲那个那个金海参，他们都在买。印尼外劳他们1个月薪水多少？我跟你讲，1万5到2万之间的，他们都要做生意，他买几瓶要卖给你。他一次买15瓶，1瓶他的成本是400多块，他去卖给他的朋友800块，他不赚吗？赚。这样累积，他有一个印尼外劳，他上来分享了，他后来说，我无要讲6条啊啦，我现在1个月赚2万5，我3年以后我赚2万，我工作辞掉，我不会6条啦。为什么6条？他推着那个中风的，要帮人家弄这个弄那个，然后前年如休。他上台讲话的时候，你看我来台湾都帮人家6条，我现在不要，我现在做康利的。我在康利，我辛辛苦苦3年，我现在1个月赚2万5，2万5对我们来讲很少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以前那2万5，它是什么？1年365天没有休息，照顾那个中风的阿桑。要帮他洗澡，要帮他的大便什么都不能自理，他1个月领多少？1万8两。可是现在他完全不一样，他要我现在开始，他只做台湾的印尼外劳生意哦。接下来说他跟他的主人的亲戚讲，嘿，阿桑因好心印象都开始来用，结果他又打电话回去印尼跟他讲说，这个康利的东西很好，你要在那边加入。结果他一加入，他边印尼那边的。又变成他家乡的变他乡，在台湾他的雇主的朋友又变成他乡，他现在变成开国际线。你有没有想过，是一个外劳，既然可以做一个国际线的生意，好，我们现在都很多国家都跟你讲，很多公司，我们这里可以做国际线，你们做国际线可以吗？你们公司在台湾有哪一个外国人在那边买产品？没有，你跟我讲做国际线，你现在要去做新加坡的线，你人要不要飞到新加坡去？去认识新加坡的朋友，去跟他讲他在那个地方辅导。你没有去辅导，但也要花一些生活费，要花一些训练费，要花一些开销，那业绩一定做得起来，你这样做得起来。那要等到你1个月赚10几20万，我才有时间、有金钱的才能做。这个不是你看到哪一国的你就可以跟他讲。我这几天我去参加，换食营，不是我们那个训练营。第2天早上我在吃早餐的时候，我吃早餐，隔壁桌有3个女生，隔壁桌有3个女生，我就起来就拿名片给她，你好，我是康利有限公司的，请问你们是做什么？你们也来这边训练？我说他们也来这边训练，我可以叫他没有名堂，你们是哪一个？他说他们是绿嘉丽，他是绿嘉丽的。绿嘉丽我就说，你可以参考，我可以交流一下。我们这公司产品是国际线，绿嘉丽我知道，叶黄素释放我不知道。我们可以交换一下意见，你可以了解一下你的好还是我的，大概是这样。那我做跟我们同组一个男生，在上课的时候，徐老师，你这么厉害，你可以，你既然敢这样跟他讲。我说我没有损失哦，我吃饭他旁边坐3个，这个我就拿名片这个名片我名片拿给他，我说这是我的名片，交换一下名片。那我们的名片里面，来，这是我的名片。名片里面，你是不是有公司的名字？有中文、英文，还有你的名字。还有底下简单的公司介绍，后面来有3个产品。第一个是素食宝，为什么素食宝？先亲。全世界没有一家健康食品它可以用
贴在脚底、贴在体外就可以排毒，康利唯一的一家。好，接下来一个最简单、最容易复制，凊彩人只要有手机，请他上网打紫花木素，所有有关这一品的东西资料，通通出来，你们也可以学习打紫花木素。哦，紫花木素效果这么好，我们的这一品没有别的东西，只有紫花木素，没有别的东西。不是里面加了很多水果，杂七杂八的，我什么诺丽果啦，什么呀，有的没有，没有，里面就紫花木素。所以说你很容易去辨别这个紫花木素对我们身体的帮助。好，接下来后面就是康利。擦的补品，哪一个东西可以擦到手上？3分钟透过你微血管3D 微治疗，迅速跑到你的全身，平衡生产制造你身体需要的荷尔蒙。人的荷尔蒙有时候是不足，有时候是多的，不是雌激素多，不是雄激素多，你是平衡制造你身体。透过8大腺体，透过微血管，快速为什么？插在这个脖子这个地方跟肩膀这边，然后我做了几个动，3个动作，这边脸部马上拉低，很神奇。我没摸到你的脸，你的脸马上拉低，然后你的法令纹上来，还也有眼袋这边消失，东西没有插到你脸上。还有它里面有个美模拟轻松面膜，这个产品李老师曾经上台式健康检的。去教大家，所以我们这个名片拿出来，说你们一定要印名片，因为什么？印这个印好的时候，不管认识不认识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我刚好有机会用到这个产品，我觉得不错，你有机会看一下，我有没有跟你推荐？没有。你看了以后，你有兴趣再讲。好你有时间来我们礼拜3下午再使用。然后如果有方面那一天请个假或者某个时间来听听看，来这边没有压力，不是来的你一定要买东西，不是来一堆人买，赶快买赶快买，因为很多人在那边，你就不好意思，不买带来的，你也对他不好意思，就强迫买一堆，回去就面有难色，以后就不干。我们这边没有，你每个礼拜来。吸收一些专业知识，吸收一些健康资讯。好，看了以后你喜欢再买，你不喜欢都可以不买。你不喜欢可以享受得到吗？可以。好，我没有钱，我买不起，我想要用产品可以吗？可以。你每个礼拜带一个朋友来，连续你带他6个朋友，或一个人来6次，我送你一盒数字保健。价值1000元。那我一次带6个朋友来，一次带我送你一个。我没有钱，没有钱你可以用产品，哪一家公司可以让你没有钱用？你不要加入，你去好，下礼拜你找6个朋友来，找6个朋友来，6个朋友课程听完，我也不会勉强他，你要不要加入？听完以后，来，我这一盒是送你，你这一盒你要一片一片拿去卖给他，一片卖120。是卖100随便，那个东西是我拿来自己体验可以。这就是康利。那康利加入以后，我不管是用6000还是用1万，或是用如果说做生意的生意套手花5万块取得一个加盟的资格，看你随便你要走什么方面。那我加入以后，我要不要每个月消费呢？我们没有强迫。只要你1年的消费金额是2000块，你的会员资格不管任何拼接，你的会员资格永远保留，不会说你入会以后怎么办？下个月你不要叫我来，我还要买产品，不要紧张，来不要买产品，来是来大家交朋友，有的人来这边有压力不开心，你到现在为止，我们没有人叫你买产品，没有。你们来这么久，我从来没有叫任何一个，厉害。等到你说，你们这样是这么我这哪些产品适合我？那你大概有多少预算？我会帮你规划，适合你的产品，不适合你的产品我们不会用。所以来这边很自在。康利跟别的公司最大不同是，因为它是10几年的公司，国际性的公司，加入康利没有压力，而且它会让你赚钱获利，健康有保障。青春又美丽，其实很简单。
是好，这个就是你加入康利的优势。所有人不敢来，哇！我上次去的，我现在已经产品有了。我今天中午好像听到我一朋友他说，哎，我已经产品买不需要了。你不需要，你来不是要买产品，来听这些，听一听，你可以把健康资讯分享给你的朋友，分享给你朋友，你就是功德。有时候你讲分享给你朋友以后，当他有一天，我经常讲一句套一句俗话，你现在相信我，以后你会感谢我。当你哪一天站在那，我很感谢那个吴秀莲小姐，因为当时她半哄半骗，把我骗到这里，骗到这里我吸收到很大，后来她自己让我的家人，让我自己身体健康改变，让我青春美丽，让我甚至有一点点小小的收入。当我慢慢有一点小小的收入，我现在工作为止，我慢慢有接着工作，慢慢接着做，接到我到这边的工作。这边工作没有变，这边的收入越来越多，比原来的工作还要多，多到1倍的时候，我这边工作就辞掉了。我现在做得很轻松，到处游山玩水，有机会就去分享，像我一样，我到处碰到人，哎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有机会跟你换一下名片吗？加一下 line 吗？line 我就传资料给你看，那你要不要看？你的事。你不看，你把我封锁，你觉得我在卖东西把我封锁没有关系，我还有更多的朋友，还有更多新的朋友去认识，不要怕没有朋友。我没有朋友啊，我到哪里找？任何出去路上经过，你好，这是我的名片，给你做参考。我经常到麦当劳，像投的麦当劳，我这样去投麦当劳旁边，我就有碰到保险的，有碰到直销的，有碰到服务业的，我就拿名片给他换。他愿意给我就给我，不给我没有关系。那机会会不会来？一定会。如果你哪天花了1万张名片出去，你就成功了。我到现在只花了2000张名片，我的目标花10万张。花名片出去，你只要逢人就给他，他需不需要？因为这里面有所有资讯。我等下讲有缘，你找有缘，不要去勉强别人。不要你的亲戚朋友就说，哎，你爱用，你爱背，不要去勉强他，勉强到我们的交情。有人他自己会上场，就是觉得这种机缘成熟，他就会来了解你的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。了解以后，当他用上了，爱上了他的时候，他会很高兴。有时候他哪天他抱着哭，非常感谢你，当时是让我认识他，可是当时你给我介绍，我不相信。我们台中一个设计师，海绵网设计师，他的朋友去跟他讲3年，把过来去跟他摸，哎，这边康美刷加好，哦，加好，一个月、1年、2年、3年之后，有一天突然想起来，我努力工作，这么忙，这么辛苦，赚了这么多钱，我身体不赚，越来体力越来越不好。哎，上次那个某谁好像讲，灌山里头，我挺来逛买，一看过期了。过期怎么办？打掉。哎，你那边还有吗？你可不可以拿一瓶给我？寄过来，要回去。爱上他。现在，我们去年康利之行，你听他在分享，他都会哭啊。他现在最怨恨的一件事，为什么3年前我不接受他？他会骂那个借他，你告扣评我，3年前应该臭我、打我、逼着我，就是要用，先把它用。